有朋友想了解一下我做的这个辅助工具，这一次我用它来是为了把这个木墩儿做一下整平，它的平面。它的主要动力是这台雕刻机，也是电木洗。用这个刀，它可以左右的移动，通过这个摇轮还可以前后移动。如果把这一部分跟这块深颜色的铁板进行一下链接，还可以通过这个丝杆，这边这个大的手轮，然后控制它左右移动，这样它的精确性能相对来说更容易控制一些。但是我们这次要做的是平这个木墩儿，然后把它拆下来，用手这样扳着左右移动，更加的灵活。现在已经把它五花大绑好了。因为加工木墩儿它的形状不固定，它的固定点也不太好提前的确定，所以现在一直用着这个比较简单，然后笨拙的方法。接下来我们开动机器，一点一点进行细削。首先我们先对一下刀，调整上边这个摇轮，就可以调整刀的位置。先让它触到木头上。这里有一个显示深度的标尺，可以简单的控制一下量。锁紧旁边这个螺母。现在这个缝隙，这边有一个缝隙，这个缝隙的高度就是进刀量。效果还是很明显的。这边是用电链锯切割之后，用角磨机粗粗的打了一下。这边是用这个辅助工具这样洗削了一下，平整度还是很不错的。这样一个简单的平面就完成了。剩下这一部分，我们用电动砂光机用砂纸这样轻轻的泡一下，这个纹理就能非常的明显了。自己感觉这台机器最好用的地方就是它可以找这种类似于梳妆这个面的这个平面。其实这个面它是一个需要好几个点，然后接触地面，然后才能
坐稳的一个面儿。如果用简单的锯啊或者什么的，其实找起来其实很费劲。但是有了这样一个辅助工具，它的几个点就很容易找出来，找到一个平面上。这个房间的光线不太好，所以录起来不是很清晰，是该装个灯了。这样底面的平面找好了，包括这些小的地方都可以找得到。这样之后整个的一刀这样洗下来，所有的平面都能找出来，这样相对来说更容易一些。自己感觉这个辅助工具还是很不错的，所以借着朋友想看看工具的机会，也把这个自己感觉不错的工具介绍给大家。环境乱了点儿。这边还有一个这样的轴，类似于木旋车床的功能，但是这个是一个手摇的一个铣床，可以加工一些圆周类的一些工件。这个就是加工之后的效果，平整度很不错，而且这种找平的方式相对容易一些。这是这个面儿。这个是底面，它的腿部的位置。剩下的就是抛光了，把这些陈化的这层皮打掉。这个木墩非常有意思，这个地方感觉非常有劲儿，满度挺好的。还有2个耳朵，尺寸还可以，坐着相对还比较舒服。我在方茨小镇附近，有喜欢的朋友可以多交流。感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